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时尚设计师 A。 最近张馨予结婚的消息闹得沸沸扬扬，何洁的名字也出现在各大媒体。两人通过综艺节目相识，他曾经在节目中剪去张馨予的一头长发，现在两人却要步入婚姻的战场。何洁是现役军官，特种兵出身，上尉军衔，当初被黑得体无完肤的张馨予如今摇身一变成了军嫂，勇气可嘉啊！世界上最帅的衣服应该就是军装了。何洁是一名优秀的军人，穿上军装的她男人味十足，而且她十分维护张馨予。面对网上关于张馨予的留言，何洁霸气护妻，直言在她眼中她最完美，今后不容许任何人诋毁。看来张馨予这次是嫁给了爱情，既然他们已经领证，就说明张馨予过了政审。此前关于张馨予的种种流言都不攻自破了。何洁的婚纱照也是帅得起飞，一套是一身军装，一套是一身西装，不管穿什么，军人的气质都显露无遗。而张馨予在旁边小鸟依人的样子，从张馨予收到婚讯以来，收到了很多来很多人的祝福，连那些当初黑张馨予的人都真诚地祝福他。看来军人的魅力就是大，有人质疑说何洁高攀张馨予，但是其实这门婚事可以说是张馨予高攀了。何洁的背景并不简单，何洁是红三代，爷爷参加过抗美援朝战争，爸爸在军校执教，他本人年纪轻轻就已经是上尉军衔。何洁还参加了汶川抗震救援行动，可以说战绩赫赫，享有一定的声誉地位。他的战友评价他岭南有悍虎，敌人皆丧胆。何洁和张馨予宣布婚讯以来一直受到关注，热度不减。今天中国纪检监察宝刊发评论文章，趁张馨予慧眼识英才，无论是什么行业的人，嫁给军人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需要极大的勇气和担当。为所有的军嫂点赞。图片来源于虎蝶网，文章原创。